接下来关注疫情的部分了。高雄在今天啊，一口气是新增了13名的确诊个案，先是按22394被验出阳性。那么卫生局呢扩大框列之后，就发现说在职场有11个人确诊了，而其中有一名是高中生，另外有2名同住家人也同样确诊。市长陈其迈近期在今天上午11点半召开了防疫记者会说明，一块来看。昨天这个第一个。我们发现的确诊个案，也就是所谓的指标个案，它的 CT 值是 23.3、哦、那其他的这个职场的工作者总共有10位，他们的 CT 值大概都10几左右。想同住家人2位家属的感染里面，其中有一位是某高中生的学生。好，那么其实您可以看到在画面当中是高雄的某个高中啊，一早呢有不少的医疗院所的这个车辆呢在这里头是进进出出的，而全校就弥漫着一股不安的气氛啊，甚至呢有家长是提着行李箱赶快到学校呢帮孩子来办理入住集中检疫所的手续。好，往学校里头看过去呢，有不少学生呢都走到了走廊啊，在等待做筛检了。而据了解，今天确诊者当中就有一名学生呢是在这里上课的，因此市府不敢大意，紧急框列还有裁检。那么目前裁检的人数是42个人，还好都呈现阴性。Hello， 大家好，我是乃瑜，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第一个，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你按赞了吗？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赶紧订阅起来，还要记得按赞开启小铃铛哦。